我听到那个音乐，我看到那个影片的时候，我很有冲动，因为我从小我很不会讲话。二三四八。对，那从小我就学跳舞，所以我的所有的感受，我都是用舞蹈来呈现。我在台上，我可以忘掉自我，我可以做表现很多我自己的想法。虽然我不是走舞蹈的这条路，它不是我的专业，但是在我的生命里，它曾经是一个让我很大的一个精神依靠。应该是十年之前了吧，哈。然后我的小孩生病，那当一刚开始的时候查不出来到底是什么原因，所以呢也就一直不断地在做治疗、化疗，经过好几个阶段，后来才终于查出来是一种非常罕见的血液的疾病，这样子。那在孩子一做完骨髓后的第二年，我家的师兄就发现罹患脑瘤。那经过了三次的手术，拖了大概四年吧，那也就很不幸的在2004年也离开我们了。应该说无常观让我更有了，无时无刻都要提醒自己，也许明天可能起不来了，或者有什么状况，所以要把握当下，任何时间只要可以做，我一定做。自从参加慈济以后，我觉得给我自己一个很大安定的力量，就是我知道怎么样去面对问题。那在面对问题的时候，我怎么样沉着来应付，这是我加入慈济以后，在上人的开示里面我所学到最大最大的一个收获。